宣读完毕。请问各位委员，哦，所以现在在场的本委员会的委员人数不够哈，柯委员两位，还有差一位，我们可能要再稍等一下，好。哎，我们通知一下看看呢。徐宜仁委员刚刚有看到，好，好，好，等一下我们再确定议事录哈。那先来介绍列席的官员以及在场的委员哈。法务部政务次长邢泰昭，次长。检察司司长林邦良林司长，欢迎你。调查局经济犯罪防治处伍荣春处长，谢谢。司法院刑事厅法官胡怡如法官，外交部条约法律司副司长连建成连副司长。行政院大陆委员会法政处副处长周明瑞周副处长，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法律事务处副处长黄文哲黄副处长，内政部警政署刑事警察局副局长纪明谋纪副局长。本会的委员有柯建明委员，以及我们尤美女委员也到场了哈，许淑华委员也到场了哈。好。那这个我们现在上来确定上一次的议事录，上一次议事录有无错误或遗漏，如果没有，我们确定议事录。今天是并案审查委员江乃馨等20人，以及委员郑宝清等16人，委员赖世宝等20人，委员黄伟哲等19人，亲民党党团委员陈怡杰等18人，分别凝聚的《中华民国刑法》第339条之4条文修正草案，及委员张廖万坚等18人凝聚的《中华民国刑法》修正第339条之4及增订第339条之5条文草案案。现在进行提案说明，我们首先请江乃馨委员提案说明，不在，请郑宝清委员提案说明，不在，我们请赖世宝委员提案说明。谢谢主席啊，主席各位先进，那这个也本席啊，针对今天我们讨论的《中华民国刑法》339条之4的条文修正案，我看其他委员大部分都是直接把刑度啊加高哈、啊，那我的情况呢，我想有一点点不太一样啊，因为我是针对啊这个跨境诈骗的，因为我们看到最近这个肯亚之后的马来西亚之后的都是看到都是跨境诈骗的情况，那因为根据中华民国刑法第7条的本文规定，中华民国的人民在中华民国领域外犯罪，就我们的人在国外犯罪的话，刑法第7条规定最轻本刑是3年以上，那以现在来讲的话，我们很多人到境外去犯罪啊，其实是对我们的国家的生意也很大的伤害，因此呢，这个在我的条文里面呢、啊，我就是额外增加的。我看了一下其他的提案，都是直接把这339之4就直接把刑度加高，但是我是针对境外的，所以我里面呢就是第一个，他是这个犯了3以下之1的，要3年以上10年以下，就呼应了《中华民国刑法》第7条，本刑最低3年。然后10年以下的有期徒刑，得并科500万的罚金。第一个就是跨国的或者跨境的犯罪。第二个呢，因而致使被害人自杀或者意图自杀而致重伤者。第三个，
犯罪所得的利益超过新台币1000万，而这里面第一项、第二项、第一款都它的未遂也这样子罚。当然这里面如果你看的话是会变成说，那前后两边都要，就等一下我们来讨论的时候看怎么把它并起来，让文字更加的精简了，更加的能够来凸显了。我想我们整个案子就是来凸显这个跨境的犯罪啊，我们希望能够来透过这次修法能够有效的遏制啊这个这样的一个目前的一个跨境犯罪，特别是诈欺这方面，跨境诈欺啊，这个让我们这个台湾啊也是要遭受到这个国际上很多的指责啊。我想我们希望能够借这个机会毕其功于一，简单的也做提案说明，请各位指教，也请各位能够审查的时候给予支持，谢谢。谢谢赖委员的提案说明。接下来请黄伟哲委员提案说明，不在。请陈怡杰委员提案说明，谢谢。主席、各位同仁哦，本席所提案的《中华民国刑法》第339条之4的这个修正案，好，主要有两个重点。第一个就是将那个加重诈欺罪的罚则提高到3年以上10年以下的有期徒刑。那这样子一个修法是希望说，在我国境外犯罪诈欺的国人呢，是可以适用我国这刑法哦。那第二个部分是针对那个诈骗集团的首谋者，就所谓的就是首脑哦，处五期徒刑或10年以上的有期徒刑。那这个修法提案除了是要严惩诈欺犯之外，更是想要洗刷，因为台湾现在已经大家都认为是诈骗王国哦，所以这样修法的一个动机跟这样子的一个方式，是希望能够洗刷台湾被称为诈欺王国的这个污名。那本席认为，其实近年来因为政府不断宣导反诈骗，那国人对于诈骗的手法，其实反而是我们国人对诈骗已经有相当的认知。可是这些不孝的诈骗集团在诈骗国人渐渐无效之后，开始转而诈骗国外的一些无辜民众，而且这个情形是越来越严重。那甚至已经使我国遭污名化这个诈骗王国哦，所以实在有必要对国外诈欺的不孝国人予以惩罚。那此外呢，国人也若在境外诈骗他国民众，依现行的《中华民国宪法》第7条的规定，其实是最轻本刑是3年以上的有期徒刑，那才能适用我国刑法的规定予以惩处。那我国现行的刑法对于加重诈欺罪之刑责，根本不符合第7条的规定，所以造成每当我国不孝国人他在他国犯案犯诈欺案的时候，其实将政府引渡或遣返我国之后，往往因为被害人为他国的民众，所以他可能就会造成他轻判，或者甚至就当场就放走哦。那其实这个对于受害国的这个民众，其实也没有办法交代，而且是不公平的。所以在这里呢，我也提议说，要加重诈欺罪的本刑提高到3年以上，其实是非常有必要的。那另外就是针对刚刚所提到的，对于诈欺罪的首谋者，那本席认为更应该给予更严厉的惩处，因为其实首谋其实是最可恶的，其实基本上这才是让受骗家破人亡的最主要的元凶哦。那最后呢，本席希望本院委员同仁跟法务部都能支持本席的修法提案。那就是最主要，因为提高加重诈欺罪的刑责至3年以上，以及对于诈骗集团的首脑更与更严厉的惩处，都是有必要的。那最主要的就是不要再让台湾有诈骗王国的这个恶名。那如何洗刷，这个其实是刻不容缓的。谢谢。谢谢，谢谢陈怡杰委员的提案说明。接着请张廖万坚委员提案说明，不在。请亲民党党团代表提案说明，不在。接下来我们进行报告，请法务部邢次长报告。主席啊，各位委员、各位女士、各位先生，
今天呢、啊，奉邀列席啊，贵委员会审查，蒋委员乃馨等啊20位委员拟具《中华民国刑法》第339条之4之修正条文，郑委员宝清等16位委员拟具《中华民国刑法》第339条之4条文修正草案，赖委员世宝等20位委员拟具《中华民国刑法》第339条之4条文修正草案，黄委员韦泽等19位委员拟具《中华民国刑法》第339条之4条文修正草案，亲民党党团拟具《中华民国刑法》第339条之4条文修正草案，陈委员怡杰等18位委员拟具《中华民国刑法》第339条之4条文修正草案，及张廖委员万坚等18位委员拟具《中华民国刑法》第339条之4条文修正草案，及增订刑法第339条之5条文草案。按代表本部列席说明，并被质询，仅就上开条文修正条案提供以下的意见，敬请参考：一、关于蒋委员乃馨等20委员、郑委员宝清等16位委员、陈委员怡杰等18位委员及亲民党党团等各拟具《中华民国刑法》第339条之4条文修正草案部分，一、修正草案要旨，委员提案修法主要系电信诈欺集团行为人恶性重大，法院常仅判处一颗罚金或缓刑，量刑过轻，未能保护国人的财产，且依刑法第7条的规定，无法对在外国犯本条之罪之国民追诉处罚，以致遣返或引渡回我国后仅能释放，有损我国形象等理由，任应有修正加重刑罚之必要，均提案修正现行刑法第339条之4第一项之法定刑，将有期徒刑部分提高为3年以上10年以下，罚金刑则提高如附表所示。亲民党党团则提案于同项后段增列，诈骗财物达一定数额或情节重大者，得加重其刑之1/2。陈委员怡杰提案另增订同条第2项，规定3人以上共同犯本条第1项之诈欺罪，首谋者处无期徒刑或10年以上有期徒刑。哦，我们本部啊，对于这个委员啊，对于国家这个社会治安的关心啊，这个非常的敬佩。那我们但是呢，我们认为上开的草案啊，有部分啊这个理由啊，宜加审酌啊。我们理由如下：第一，提高法定刑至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及无期徒刑或10年以上有期徒刑，有违刑罚均衡的原则。我们刑法第339条之4系规定，于刑法分则第32章诈欺背信及重利罪这个财产犯罪章里面啊，其法定刑的轻重应以该章各罪刑罚之轻重依比例原则而为定定。如将本条法定这个有期徒刑提高至3年以上10年以下，或10年以上之有期徒刑啊，甚至于无期徒刑，这在比例上啊，实有违啊罪行的均衡原则啊，这第一点。第二点，现行一罪一罚，数罪并罚之结果，并无啊刑罚过轻的情形。电信诈骗集团犯罪之行为，依刑法第339条之4规定，处1年以上7年以下有期徒刑，得并科100万元以下之罚金。于认罪的规则上，是采一罪一罚，最高可处30年以上有期徒刑。而且依我们刑法第58条的规定啊，如果犯罪所得超过上述金额最多的时候，还可以再酌量加重刑罚。罚金刑，因此啊，我们现行法应该啊，这个已没有说啊处罚过轻的问题。如果法院有量刑过轻的情况之下，我们检察官呢还可以上诉啊，以为救济。第三，现阶段相关境外电信诈欺行为，仍为我国刑罚诈欺罪效力所及。目前发生在境外的电信诈欺案件啊，如最近大家国人关心的这个土耳其的案件啊，均系我国啊，比如说这个案子，我国国民有将近51人啊，大陆人民有30人，在这个土耳其共同以电信
方式来诈骗大陆人民。那如果说呢，有这种情况在于台湾领款的话，或是我国国民在国外实施犯罪行为，只要行为或结果之一呢，在大陆区域，在我国或我国境内，依刑法第三条、第四条、刑事诉讼法第五条第一项，甚至依照我们这个宪法征求条文第十一条，还有台湾地区与大陆地区人民关系条例第七十五条的规定，还有目前的最高法院的见解，仍得依我国刑法诈欺罪来诉追处罚。那诉罪并罚的结果也最高呢，也可以达到三十年。因此啊，这个有没有必要再提高法定刑啊？这个是应该呢是可以再斟酌的。第四，修正案中所定啊，诈骗财物达一定数额或情节重大之要件，恐有违刑罚明确性原则。亲民党党团呢所提啊，本修正草案增列第一项后段，诈骗数额达诈骗财物达一定数额或情节重大之要件，有关一定数额或情节重大，这在法律上呢属于一种不确定的法律概念，恐有违刑法明确性之原则是否妥适我们也建请在于审酌。二，关于赖委员世保等二十位委员拟具《中华民国刑法》第三百三十九条之四条文修正草案，张廖委员、万坚等十八位委员拟具《中华民国刑法》第三百三十九条之四、第三百三十九条之五条文修正草案部分，及黄委员、韦泽等十九位委员各拟具《中华民国》第三百三十九条之四条文修正草案部分。一，这个赖委员世藻等二十位委员拟具的《中华民国刑法》第三百三十九条之四条文修正草案之修正要旨。委员提案修法主要系以我国国民于国境外之诈欺行为无法追诉处罚，而此类的犯罪行为所涉之犯罪所得庞大，被害人求偿无门，造成被害人身心极大的伤害，甚至于一再发生被害人自杀的案例等理由。因此呢，我们委员认为说应该增列刑法第三百三十九条之四第二项，将跨国境犯之者，因而致被害人自杀或意图自杀而致重伤或犯罪所得的利益逾新台币一千万元者，应处三年以上十年以下有期徒刑，得并科五百万元以下罚金，并处罚未遂犯。二，张廖委员、万坚等十八位委员拟具《中华民国刑法》第三百三十九条之四、第三百三十九条之五条文修正草案之修正要旨。委员提案修法主要系以电信诈欺罪获取高额不法所得，仅以一般诈欺罪处罚，不仅与罪责不相当，难收遏止之效。尤其犯罪金额庞大或组织犯罪者，更应加重其刑等理由，认为应该将现行刑法第三百三十九条之四第一项第三款锁定，以广播电视、电子通讯、网际网路或其他媒体等传播工具，对公众散布而犯之构成要件中，以电子通讯、网际网路等传播工具对公众散布而犯之要件，修正为以电信设备或电信服务犯第三百三十九条诈欺罪，而一列增定于第三百三十九条之五第一项，法定刑为三年以上十年以下有期徒刑，得并科一千万元以下罚金；另增定第二项犯前项之罪，而犯罪所得金额达新台币一亿元以上，及组织犯罪处七年以上有期徒刑，得并科两千五百万元以上五亿元以下罚金，并订定未遂犯之处罚及犯罪所得应没收之规定。第三，黄委员、韦泽等十九位委员各拟具《中华民国刑法》第三百三十九条之四条文修正草案部分之修正要旨。委员提案认为，现行刑法第三百三十九条之四集团电信诈骗行为之处罚过轻，吓阻的效果不足，亦无法对国人于国外犯该罪时予以追诉处罚。
已有加重之必要，更应针对诈骗金额较高的案件再加重其刑，以满足应报的需求。参酌金融欺法之规定，提案修正刑法第339条之4第一项加重犯诈欺罪之法定刑，提高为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得并科200万元以下罚金。增列第三项犯罪所得金额达新台币100万元以上者，处7年以上有期徒刑，得并科新台币500万元以下罚金。另外，鼓励犯罪者缴回犯罪所得及便利刑事追诉机制机关定罪科刑之刑事政策考量等理由，于第四项、第五项针对行为人于侦查中自首、自白并缴交全部所得财物及因而查获其他正犯或共犯者之减轻及免除刑罚之事由。第四，这个本部对于委员对于这个治安的关心我们显感钦佩但是呢，对于上开这个草案我们有些这个基于以下理由认为应该还可以再斟酌第一，修正提高境外电信诈欺的案件的法定刑有违刑法均衡原则，且无刑罚过轻的情形。我们在前面已经很详实的跟委员做了报告。那第二个呢，以被害人自杀或意图自杀而致重伤之结果作为加重刑罚之要件，于立法政策上是否妥适呢？这个可能又有一些疑虑被害人自杀或意图自杀而致重伤之加重结果，是否因电信诈欺行为所导致，除因果关系难以认定外，依刑法第17条的规定，亦需客观上行为人能预见该结果之发生，使能成立本罪。我们在司法的实务上这个很难以证明这个的问题。而且呢，同为其他财产的犯罪，如果例如窃盗、抢夺这个强盗、侵占、背信、纵利等等，亦同样可能造成被害人身心极大的伤害。现行法并无以之作为加重结果犯之规定，所以呢，增列本款之规之罪呢，是否妥适呢？我们也请我们这个委员再予斟酌。第三，以犯罪这个诈欺所得的金额作为犯罪构成要件的要素，恐不利于事实的认定。以诈欺所得作为加重之要件，其认定是否需扣除成本，是否包括财产利益及应如何的计算，草案中并没有规定，恐不利于事实认定。第四，以组织犯罪作为加重刑法之犯罪成立要件，除有明为明确性原则外，亦恐难以成罪。基于刑法明确性原则，草案所称组织犯罪的意义为何，建请应予厘清。而依我们现行的组织犯罪防治条例第二条规定，行为人所参与之犯罪组织呢，必须要具备集团性、长期性、胁迫性或暴力性，此与诈欺行为系以和平的手段的性质呢，显然不符。因此参与电信诈骗集团的成员将无法这个成立本罪，此部分呢，建请再予斟酌。第五，依电信诈欺案件之特性，不宜再定犯后自首、自白并缴交依犯罪所得之特别减免规定，以免抓小放大。要依本部证人保护法第二条草案第二条增订这个将本条诈欺罪之犯罪嫌疑或被告于侦查中自首、自白、供述与该案情有重要关心之待证事项，或其他正犯或共犯之犯罪事证，使检察官得据以追诉者，经检察官同意后，依同法第14条第一项规定，亦能或减免或免除其刑之宽点。又于犯后自首、自白并缴交犯罪所得及因供述而查获其他正犯、共犯者，依刑法第62条、57条之规定，法官亦得据以减轻或从轻量刑。因此，
依修正后之证人保护法及刑法62条的规定，已有减轻、免除刑罚或重新量刑之规定可以适用。如仅于本条规定，个人减免刑罚事由相对于其他的财产犯罪，如公务侵占、公益侵占、强盗等，未有相同规定，亦有显有失均衡。二、诈欺罪不是就不像这个金融贪污等犯罪属于较难以发掘及追溯之特质，因为贪渎案件大概都收受贿赂于暗室这个有不易察觉的特性。那我们这个电信诈欺很多查到的都是一般的都是现行犯或是公开查获的，这个机会比较多了那这个为避免共犯结构中首谋、主导或主要正犯在犯罪结构中握有较多的犯罪资讯及犯罪所得，可检视检警掌握的资讯，自首或自白并缴交部分犯罪所得，而轻易获得减刑、免除其刑之宽点是有失公平我们在实务上也发现到这个不管在办理贪污治罪条例或是办理违反公职人员选拔法这些这个自白的规定在这个法院是认定的非常宽认定非常宽，而且这个自白它有即使有前后有翻供有变异有差异，甚至于对事实认定、法律意见、法律的适用有辩解的话，法官都认为是自白。那这个范围非常宽的情况下如果把这个定进去，对我们的犯罪追溯并没有帮助这点也特别跟委员报告一下，所以我们请委员审慎的考虑增订的必要性。以上报告敬请主席各位委员参考，谢谢。另外司法院书面报告已经列入记录刊登公报那现在法务部已经报告完毕，现在开始进行询答。本会委员发言时间为12分钟，非本会委员发言时间为8分钟，均不再延长。上午10:30截止发言登记，现在请登记第一位柯建铭委员发言。主席、各位委员同仁、刑次长，请刑次长备询。刑事长你好，委员好。今天是你第一次到立法院备询，是，我刚才看了你的报告那基本上来讲，当然你今天到立法院那过这次人事调整大家持平的问你的人事调整外面对整个法务部是一个亮点。我不是恭维你的话过去我也没有碰过你但是你的外面司机倒是很多了，你因为太耿直以后被搞去树木养多久啊？没有，跟委员报告，我们是公务员依照长官的命令来执行职务是不是？那这个外面的这样传闻不得当道之喜吧那对于你未来，当然我们很大的期待啊。期待什么呢？期待以你的专业、你的耿直来帮助法务部我们邱部长从事司法改革，这个是最重要。我觉得这个司法改革是未来一个重大重点2020的时候，蔡总统讲到司法改革，全场鼓那个掌声让你觉得很讶异这是集体的心声所以在这司法改革上面呢，我昨天晚上看了电视政论节目他讲到另外一个听说最近要高升的高年度检察官那个骂声连连这个我想社会自有公道，社会自有公道都可能要到法务部当主秘可能会调到这个廉政署当署长。过去的检察官长期以来最恶劣就是什么？
就是服侍政治嘛，政治不中立，哦，包括特征主义也是这样。所以对于未来司法改革，我请邢市长你，我们要怎么改是一回事，最主要是检察官不能接触政治，要中立。现在检察官还是这样乱搞嘛？那张志在这里谈，也有廉政署可以监听立法委员，廉政署到底在办什么？他还可以监听立法委员，这个而且都是同一批检察官、同一批恶劣的人在幕后在主导，到现在这个时候还在搞这一套，哦，然后呢，泄密，严重泄密，配合媒体办案，跟特定媒体也勾串，然后搜索取证，搜索对，立案起供，就如此，滥权起诉。我希望你到法务部，这一点第一做到。司法改革什么要怎么好？怎么司法改革，大家都很清楚。检察官不良检察官退场机制一定要切实的落实啊。那邢市长，我刚才讲的这个，你的看法怎么样？报告委员哈，很感谢委员的鼓励与期勉哈。刚刚委员所指示的几点哈，就是说我们检察官不介入政治哈，这个不服侍政治，那个办案这个很公正。然后第二个呢，就是我们这些不良的这个司法人员一个退场机制的建立。第三个，把司法改革办好啊，这我想是我们共同的目标，我们一定会全力以赴。我想所有人我感受最清楚啊，因为我太了解了啊，包括特侦组。以前特征一般也曾经把侯冠仁检察官叫到台北新公园，说那时候侯冠仁检察特征一般的时候，跟马英九特别对干，还可以公然跟他讲说你不要，哦，对马英九不要这样处理，他人不错，哈，哦，你不要去起诉他，以后哦我们可以帮你弄个检察长做，这是特征一般，就特征一般了，啊。这些人还活着啊，这是我们检察界啊。今天最重要检察官的社会尊严、信任感要先回复再讲，好不好？至于我们在修这个本法哈，刑法339，103年六月份修过，啊，95年也修过这个一罪一法。我们要谈现在整个法治面到底和政治面，这一次哈是。不是只有法治面的问题，还有政治问题，尤其最敏感是两岸问题啊。两岸问题最敏感，因为刚才520前发生这样的事情，引渡的问题吧，我们大家都很清楚，这诈骗集团已经是台湾的国耻啊。所以很多地方想修法去加重刑期等等，这个利益我们可以了解。但是呢，哦，我今天看起来是法务部和司法院哦，第一次啊。很久以来了，我们第一次啊，意见一致。这司法院不知道有没有来啊？你们两个要互相握手一下，好不好？意见一致啊，哦。我们在修刑诉的时候，啊，哦，刚5月27号修过刑诉，我想修刑诉非常重要。这是一个哈，哦，包括现在王佑珍的问题也是一样，都可以追回。所以这个刑诉把整个把我们的法治面都弄得很完整。司法院法务部不同意见，哦，协商很久，包括在上一届，为了食安也是一样，朝野协商10次，哦，当然我们就会看出这一次这种诈骗犯了，啊，诈骗他将来被抓到的时候，这一次修法527号三读通过了修法哈，那刑诉也是可以适用得到，那时候第三人哈，哦，那没收哈，哦，单独没收等等。包括没收程序、保全扣押，事实上这些都用得到了，是不是这样？好，你不管你都会诈骗，那钱金额都很巨大，你藏在哪里都可以追回来，好，都可以追回来。所以在这一个法治面来看待，我们从5/27/3刚刚修正通过了这个刑诉哈，那回到后来看这个人神共愤，大家加重其刑。立法院常常哈，哦，有这种情形啊，哦，这个一个事件发生，哦，每一个人都赶快来提法加重，代表这个他有社会正义感，啊，哦，他是很了不起立法委员，但是要
考虑要周延一点的。我个人是认为看法是这样，因为依照目前这是引渡的问题而已嘛，就都是政治问题。那司法互助共打，我想那个陈市长也在这里吧，都很清楚哈。有关于司法互助共打等两岸人民关系条例，都可以处理。是刚好在五二零以前案子又发生这么大，那我们那一下要可以引渡，一下不可以引渡，这所以我相信大家在这个问题上，在这个委员会讨论很久，东西降低啊，都是政治。所以我在冷静在看这个事情的时候啊，我发现说很多委员在说，一直说我们赶快修什么，然后刑法要加重等等哈，今天有不少委员哈，连那什么自白也可以减轻其刑，这样一直修了。中共，假如我是中共，我在个人去看待这个事情呢、啊。这个好像是我们的法制面，是我们的法制面不足，所以不能引渡回来。这完全这个逻辑上会转到哪里去啊？是我们好像没有修的话，就不能引渡回来的样子。所以包括在现在在修什么，包括刑法第五条等等哈，我是觉得这个问题上面是一个很重要观点。那个李鸿哦，这唔丢哈，好像让国人要加重其刑，然后怎么修哦，包括怎么修哈，然后才好像就能解决这政治问题，这是两码子事情，这是一个严重的这个逻辑上一个分歧和错误。我在这段时间一直冷静看待这个事情呢、啊。所以今天我们要谈到就是说，宪法二三条比原则啊，那刑法也要横酌嘛。你犯什么罪判什么刑，你整个衡平原则没有做好的时候，以后差不多哦，相对的刑度的东西啊，你都要调整了，这是一个啊、哦，这你就要全部要跟着调整。所以我认为比例原则、衡平原则哈，也就是说，你以目前法制面来讲，我们刚九十年修过的那一罪一罚，可以判到三十年了、啊。可以判到三十年，所以根本我们现在，你认为还有必要修吗？谢谢委员的这个，对我们这个法务部意见的支持啊、哦。刚陈都委员所说的了哈、哦，现在这个修正这几次之后，我们的刑法已经相当重了哈、哦。如果说这个再加重的话，的确有违啊刑法的这个明确原则跟衡平原则啦。所以我刚刚报告这边也特别跟各位委员报告说啊、哦。有法务部的立场认为说，这个刑法不宜再加重了，是，这个就是加重无益啦，轻重失衡啦。目前都可以判到三十年了，这一法，这是哈、哦，所以根本没有修的必要。但是呢，有关于刑法世界主义的问题哈、哦，有关我们现在我们讨论到另外哈、哦，刑法世界主义哈、哦，我们现在第五条刑法第五条哈、哦，都是采用正面列举啊，倒是那个要来思考看是不是要正面列举哈，这一部分，市长你的看法怎么样？这个如果要正面列举的话哈，当然我们法务部啊也没有这个特别的意见了哈。但如果不改的话，目前也可以适用。为什么啊？我们依照宪法这个第十一宪法征用条文第十一条，还有台湾地区啊及大陆地区人民关系条例第七十五条的规定，还有我们历来最高法院的见解，我们是有管辖权的啊。所以即使没有修，也可以适用。啊，也可以适用。另外，刑法第七条哈，是，对不对？对，第七条，嗯，那是刚才讲的第五条嘛？哎，第五条，刚委员讲的第五条，我讲的说第七条的话，对，是第七条这个以后有很多复合性犯罪嘛，对不对？是，对，哎，那有时候把当然也要把它，是不是要增加刑期要不要增加？这个是可以讨论的，啊，哎是，至于有时代力量提的把刑法第七条哈，啊，所有罪行全部。啊，先划掉哈。那将来这个无论这个轻罪都要，违罪都要引渡回来。这个你认为这个修法有没有必要？实际上，对于第七条的修法，委员是说第几条？第七条，实际上提案的。如果把它修的话，就是说把它这个修成说我们诈欺罪的话，都要引渡回来，会不会有困难？是不是？不是。他所有的刑，他这所有刑期全部拿掉，所有的不管轻重酒驾一样，对了啊，包括酒驾一样引渡回来，哎，都拿掉了，你觉得？违罪都要引渡回来，哎。啊，怎么样？对，
这个可能性怎么样？这你针对那你要提，针对就这部分，在利用手提版本，你看一下嘛，那你看看，是不是有这种效应？他把它删掉，把它删除，我知道哈。他删除会怎么回事？这部分的话，应该会有委员刚刚所指教的一个问题产生，所以这部分法务部就这个议案的部分，我们是持着比较保留的一个看法。不过我目前正在研议当中，谢谢。你在研议什么东西啊？对，就是在关于第七条的部分。第一条研议应该是这个刑度的问题的，那在研议，因为以后有很多复合型犯罪嘛。你把你将来在第五条没有修完的，就完整的部分，你这第五条用列改为增编列举嘛。对，这个是可以讨论的。那第一条你并来思考，应该是思考这个方向了，是不是这样？是报告委员啊，因为如果说把它拿掉的话，所有的违罪啊，我们是全部我们要去对，我们都要适用啊。这个有没有这个必要？我们可能要再研究一下。打架也要找学者，打架找，可能要请我们专家学者，我们再研究一下。这个很符合是吧？今天也做不到了，可能有时候这个是讲，这个符合好像这种社会的观，这个。的期待好像短暂的时间的短暂的效应是有了，但认真思考是有点问题，是，是不是这样？是，所以今天好难得，我们今天对这个修法，我想大家都很清楚啊，事情很多法应该在事情过后要等确下来看待，等确下是，包括这一次整个诈骗犯罪，我曾经在司法委员会讲过一次话而已哦，以后就不加入这个行业，因为大家都说都在同一个议题上一不断争吵，有些没有办法解决政治问题，是政治问题的。所以对于修法，我个人看法，我们还是保留，好不好？好，谢谢委员啊。谢谢。接着请段宜康委员发言。主席，各位同仁，我们请刑次长。请刑次长备询。谢谢。次长，关于今天的这个议案呢、那么我们的态度在上一届的政府已经表达过了。那么如果这些草案有进入到大体讨论或者逐条，那么我们有疑问再跟您请教。好，是。那我今天要跟您请教的是一个，因为您是在接任政务次长之前，您是高分检的检察长，我相信您这个办案的经验一定非常的丰富。我一直有一个疑问啊，就是关于这个检察官这个办案的绩效到底是如何考评？那么我找到一份呢，103年订的《高等法院以下各级法院及其分院检察署与台湾高等法院检察署智慧财产分署检察官办案品质考评实施要点》。那么您担任检察长的时候，您做的考评也是根据这一份嘛，对不对？哎，是哎。好，我要跟您请教，这个无论是这个高等法院以下，包括高等法院、包括地方法院的检察署，或者是智慧财产分署的检察官，无论是公诉组或者是这个侦查组检察官，他的办案的绩效都是根据结案件数、刑事执行案件结案速度、办案维持率跟实行公诉啊这些分别来打分数，没有错吧？哎，是。我能不能跟你请问了，满分是几分？我们现在不知道，100分嘛，100分、有超过100分的就用100分来计算嘛，对不对？好，应该是，是了，是没有错了。应该是这样，我跟委员报告一下，因为我们各地检署都有统计室啊、这是门非常专业的，那所以那个，所以你的意思是说我不够专业？不，我说我们啊，因为我们、不是我跟委员报告一下，因为这个我们的统计室里面都非常专业的啊。甚至包括我们检察官，有些地方啊，细节部分也都要问一下统计室。是的，所以这总分应该是100分。如果您不清楚的话，就请我们检察司这个协助回答、我要跟你请问一个实务上的问题了哈，因为我当然也都看过你们这个积分的计算方式。好比说，这个叫结案件数，如果以这个叫做
侦查案件啊、哦，地方法院，我们用地检署来看好了。它分两种，地检署还有高检署。我们看地检署了，我们地检署为例了啊、哦，它的结案件数占35%，在侦查案件的结案是占35%的分数，然后呢，这个办案维持率占65%，我如果讲错，请你指正啊、哦。那么结案件数呢，就照各个地检各个检察署所提的所规定的每月办案最低数目，如果达到这个最低数目就是80分，如果有增减每3件，不足3件以3件算了哈，就是1件、2件、3件呢、啊，都各自增减1分，这都没有错吧？好了，我现在跟你要问的问题是这样了哈，你们这个整本啊，这个分数算得很细啊。这个到底要增加0.02分、0.05分啊，都纷纷计较。我跟你问一个实务上的问题：假设今天有个地检署的检察官，他侦办之后他起诉了某人，在同一件这个案件里面，同一份起诉书里面，他起诉了他一个罪名，啊，他有去求刑多久，然后这个案子呢判刑最后定验了，就照这个罪名去定验了，就是有罪确定。跟一个检察官，他起诉这个人，他起诉了10项罪名，这10项罪名最后只有1项罪名是定验成立，好，看起来结果是一样，好，都是同一个罪名最后成立了，他判刑刑度也一样。那就检察官来说，他的分数是一样的吗？就这个案件来说，报告委员啊。我们这个依照我们办案维持，这个检察，我们考庭要点，你能不能简单的回答我？我问你说这个积分有没有不一样？有不一样。我这个依照我们考评要点第11条，我就照委员的这个指示啊，我们简单的回答。比如说起诉10个罪，刚刚委员这样问的嘛，哈，只判一个有罪的话，那我们办案成绩以1分为准的话，是扣9%嘛？10%。如果10罪都判有罪的话，那办案成绩就是1分。你就从哪一点判出来？我们从这个第，你请你说明条文给我听。办案成绩，每件呢、欸？每件呢、欸？每一罪算一件，还是每一个案件算一件？你搞清楚没有？你件吧？啊？你知不知道我在问什么、啊？我先说起诉10个罪嘛，是吧？10个罪啊，譬如说起诉我段宜康，10个罪，是。哦，然后最后呢，定验了只有1个罪，跟我起诉我1个罪。最后定验就是那个罪，分数有没有不一样？你想清楚，你知不知道啊？啊，司长，你了不了解我在问的？刚刚委员所指教的部分的话，应该就是我们如果我们理解没有错误的话，你不要说理解，你从条文里面告诉我，这个条文是你们今天早上提供给我，你手上一定有，你的那个说法在这个条文里面的哪里啊？啊？我跟你请问，这面都讲做案件的件数或者人数，这同一件里面有10个人，他的分数是除以10，没有错，每一个人是除以10。啊？我今天早上跟你们要这个资料，你们还没准备好。是什么？跟委员报告哈，那在这个第11点里面，文字上面可能没有办法是这么精准的看得出来，但是。我们在统计单位的话，它的计算的标准确实是如刚刚所跟委员所报告的这个情形，就是你事后举一个实例，或者事后来跟我做说明，请你就你们所有的实例、你们实务的操作告诉我，说这里面我看不出有这样的规定，好，完全看不出来，这是第1件，是，所以。最后的结果，我坦白讲，我所知道最后的结果，你起诉10个罪名，最后定验的只有1个罪名，跟你起诉2个罪名，最后定验的是1个罪名，结果是一样的，分数是一样的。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检察官当然乱枪打鸟啊。但如果你们觉得实务上不是这样，不是，就是我从资料上看的是冤枉你们，请你来跟我做具体的说明，然后要说明说你们这个条文要到底要怎么看。第二个问题。我接着刚才这个柯委员的所问的，我举一个例子啊，2006年
台南地检署的主任检察官朱朝亮指挥了台南地检署起诉了国科会的这个副主委谢清志啊，然后那时候是前任的副主委，然后那个时候这个2006年5月24号这个开了侦查庭，然后就当庭就收押禁见，最后呢求刑15年，好，然后要求并科3000万元的罚金。那么谢清志的这个律师啊也在现场。好，2012年呢无罪定验。好，那么我要请问啊，那如果像这个案子，哦，当然这个案子最后定验之后我们才定这个办法，但是在这之前我们已经有另外一个这个规定，那就这个检察主任检察官跟那个办案的检察官来讲，他其实是我定他的这个办案维持率里面的一个小数点啊。这个案子你把一个政务官用这么重的罪然后羁押禁见，那最后他无罪确定。另外一个例子是2008年哦的安雅案，那个前任的这个国安会的秘书长邱毅人啊，依贪污治罪条例被特侦组侦办，然后收押禁见。我不晓得您还记不记得那个镜头啊，就是邱毅人后来他律师出来说他被剃了光头，后来人家有偷拍他，那个周刊有偷拍到他，他被剃了光头。我是不晓得在看守所收押为什么要剃光头啊，这个法务部啊应该也，我们以后来谈这个问题啊。他只是被收押禁见，他要么是防止他脱逃，要么怕他串供，为什么要给他剃光头，这个我一直不能了解。但是我的重点，今天重点不在这边。2012年6月他也是无罪确定。那这个案子对那个时候侦办这个案子的特侦组的检察官来说，他的办案维持率他受什么样的影响，他扣了几分，您能不能告诉我，你们有没有一个扣分是专门针对这个求刑比例跟你侦办的手段到最后跟这个判决结果完全不成比例，完全不对等。他如果这个案子假设他的办案维持率能够维持一定的比例，即便这个案子最后无罪确定，他所有办的案子除了这个案子之外大概都可以这个得到这个有罪的判决确定的话，那对他一点影响都没有，对不对？没有错吧？没有错吧？有罪确定啊。跟委员来说明，有罪无罪的部分的话，这个一定会在那个办案成绩上面会加以显现，但是就是办案维持率会有比例，对不对？是。那我要跟你请教嘛，这个有罪确定的比例是95%或90%，然后最后换算成办案维持率这65%，它最后影响的分数是什么？我举一个例子好了，我这个检察官这个月多办了一件案件，你们不足3件，以3件算，我的结案件数这占35%，我就可以多一分嘛，我就多一分嘛，没有错吧？没有错吧？比你们定的标准，只要多一件我就多一分嘛，多4件我就可以多2分嘛，我讲的有没有错？你们到现在还要再研究条文啊？我跟你讲，我讲的没有错了。那你换算比例啊？我要跟你问，这个定，这个办案维持率是90%还是多少？是90%或者是85%或95%？它换算成它的分数到底差几分？你去算算这个比例好不好？你觉得这合理吗？是你们看起来好像把检察官有罪确定跟所有判决确定去算他的百分比，这个叫做办案维持率。看起来好像你有罪确定的比例如果不够高，你的办案维持率就会降低，会影响到你的分数。但是你放到每一个个案来看，当我举的这两个例子，你会觉得那个检察官不用负责任吗？那每一个人都只变成你算分数的一个小数点，后面的几位数数字里面的那个一。你们当检察官也太轻松了吧？
你们从来没有检讨过这个积分的计算方式吗？你们饱受外界批评，法务部甚至在几年前还煞有介事去做了一个调查报告。市长，您看过那个调查报告没？你有没有看过？对不起，那个委员所指的是，我们会来再把相关的那个委员所指教的部分，我们会来做。我要求在三个月内，三个月意思就是下个会期开始的时候，你法务部来做业务报告的同时，我们就要在每一个委员，我们就要立法院看到你对于这一份高等法院以下各级法院及其分院检察署与高等法院检察署智慧财产分署检察官办案品质考评实施要点，你就必须要我们看到你有过彻底的检讨，对于检察官滥权起诉、滥权求刑，他所要担负的责任，必须要从分数里面看到，即便不在法律里面修订，但是至少你法务部的内控，你的行政命令必须让我们看到你检讨的诚意。三个月可不可以做得到？市长，委员跟委员报告一下，委员举这几个例子，尤其是谢青之案哦，我那个看得非常仔细啊，那个判决我看了，我这个整个我都看过啊。那我也了解委员的对我们的这个对我们的期许啊。市长，因为一个个案、啊，市长，市长是，你也可以检讨之后，你送到我们法立法院说。你可以解释清楚说，你们立法院误解了，其实我们的要求很严格。你也可以这样回答我啊。这个数据在反映上。三个月能不能把一个书面报告，不管你到底要改不改，这个检讨报告送到立法院？这个问题很简单。你需要跟我在那扯这么多吗？好，好，委员这样子，我们就三个月啊、哦。我刚刚跟林市长我们讨论一下，可以三个月我们提一个报告啊。好，谢谢。好，谢谢委员。接着我们请周春米委员发言。主席、各位委员，我们还是有请邢次长。请邢次长备询。好。虽然今天的审查法案是就刑法339-4的委员提案哦，那基本上我们大家也都可以体理解这些委员的用心跟期待啦，只是说这个法案相关的一些问题在委员会也讨论都相当的充分了。那本席应该也是赞成法务部今天所持的这些意见哦，我们是保留啦哈。那接续刚刚这个柯总召的问题哈，我想请教，就是说，我们再来谈一下电信诈欺，有关于在刑法第五条啊，我们大家看一下它的这个相关的列举哦，内乱外患，那有所谓的伪造文书罪哦，那这个罪责算是如果看它侵害的法益，当然是这个公益嘛哈，社会的法益。那我们现在339-4事实上在某个程度上也虽然是财产法益啦哈，但是应该在整个社会的认知，这个财产法益的侵害是蛮大的。那法务部有没有考虑说在刑法第五条里面把它放进339-4呢？好，委员跟委员报告一下啊，第五条可以说是一个保护主义跟世界主义的哈。那讲起来其实这个像比如说海盗罪是万国公罪嘛，哈，大家都知道。那这个电信诈欺这个跨国，它对这个整个社会的公益啊，而且它对所侵犯、所害到的被害人，我看啊很多啊，都是一些比较社会上弱势的哈。那这个讲起来也，其实，在某一方面也是啊，人神共愤啊。我们刚刚委员也提到，如果说把它认为是也是一种世界主义的话，台湾的这个印象是不好的。哎，不好的。对。哎，而且这个讲起来。也可以是一种类似哦，这个大家都普遍谴责，也是一种有这种普世价值的啊、哦。这种跟万国公罪啊、哦、这种情况，在某一方面，我们把它列入第五条啊、哦，我觉得我们这个是可以讨论的啦啊、哦。那我们部里面呢，会往这方面来修法的时候，往这边来发展，哎。
因为现在虽然说这个在检察官的起诉书或者法院的判决，大家都认为说依据宪法的条文跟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我们是有审管辖权嘛，哈。那如果说为了回应最近大家对这个案件的一个看法，还有对国内确保国内的这个管辖，就是请法务部来慎重考量，是不是在刑法第五条，我们把，因为他的罪责他也不会亚于第七款的伪造文书嘛，那跟185条的这个公共危险罪，其实，公共危险罪这个部分，伪造货币罪这个部分，其他的罪责或者侵害的法益的严重情节啦，我们是建议说法务部可以考虑这个部分的修法方向。委员报一下，我们看296条使人为奴隶罪哦，他也是1年以上7年以下嘛，刑度好像也差不多哈、哦。如果这样子的话，这种国际啊、哦，国际共同的犯罪啊、哦，我们把它列第五条啊、哦，列为一个保护主义、世界主义的一个国外犯罪的适用啊、哦。这个我们法务部啊，我努力往这边来研究。哎，好，那刚刚段委也有请教啊，就是说比较明确嘛，如果说他今天起诉被告犯10个罪，那最后是判一个罪有罪，一个案件有罪，9个罪是无罪，那当然在你们的统计考量考核上面是要扣分的嘛。那现在就是说，哎，我起诉你一个行为，但是你触犯了5个罪名，我起诉你一个所谓的这个保险黄牛诈欺，有这个诈欺罪、财产犯罪，有伪造文书，还有认为跟警察共犯，那有起诉贪污罪。但最后如果只有判了这个诈欺罪，那其他是不另为无罪的预知的话，这个在考评上面有扣分吗？或者变更罪名，比如我们一般这个不会扣分啊。这个如果不另预知的话，不会扣分啊。对，一般这种想象竞合犯或是法规竞合的话，这种一般来讲我们是不扣分的。所以有时候检察官为了让他的起诉能够有罪嘛，他就是乱，我们也不好意思说，不是不好意思啊，说散弹打鸟，他就一个罪认为他触犯了5个罪名嘛，反正法院到时候判一个有罪，我就这个成绩我就确保了嘛，他不会被扣分的影响嘛。但是这个影响是什么？他如果今天被起诉是贪污的话，我们法律上就是强制辩护，强制辩护他如果没有钱请律师的话，我们就要请法服，法院就要指派公社，那到一审二审，而且这案子还是会到三审，所以就是说这个部分我们当然是勿忘勿纵，但是也不能滥权追诉。那就像如果那今天我再问好了，如果今天他犯了贪污罪，那起诉是违背职务收受贿赂，那最后是判徒利的话，这应该也没有扣分吧？这个如果基本犯罪事实同意的话，还在基本犯罪构成事实里面的话，他还是会法条的变更的话是不会的，就是做一个法条变更嘛，这没有不另为无罪的预知嘛。对，你不另为无罪的预知都没有扣分，你法条的变更当然也不会扣分嘛，但是对被告的这个影响是很大的嘛。对，那再请教，那到底在你们的考核上面，未结案数如果未结案件比较多，跟他的办案正确性比较，这两者的这个他们的比重是怎么去区分？委员的 是比较重视未结案件要少，还是要重视这个案件的办案正确性？当然了、哦，我跟委员报一下，以我在基层的立场啊，在基层服务立场，我们对这个正确性跟未结案呢，我们都很重视的、啊，当然都很重视啊。但如果说若按我的话、啊，我在基层的话，我们当然是比较重视正确性。为什么？因为事关人民的权益的。哎，那个这个未结案是我们内部的管考哦。那你们内部管考，我现在是没有那份资料。内部管考这部分的比重是多少？我们是8个月啊、哦，那等会给委员报告一下。刚刚委员所指教了，就是那个案件数的部分。我目前就是稽考的重点的话，是在于检察官有没有持续在办案。有没有在持续办案进行的部分，这是我们一个稽考的一个重点。也就是当检察官他一定的时间没有来做进行的时候，我们对于检察官的案件的处理，我们就会来做稽考。所以刚刚委员指教到说未结案件数的部分，我们当然期待说检察官在未结案件数也应该要做适度的一个处理，也就是要尽快的要来结案，因为迟来的正义就不会是正义嘛。这个检察官们应该也都是念之在兹，
所以我认为啦，你们说虽然说你们有去做一些检讨，就是说看他每个月有没有进行嘛，但事实上他是抽象的进行还是具体的进行，他不会说你们一定要调来开庭才算进行嘛，他发一个函，函个银行也算进行嘛。如果今天有五个银行要调查，他一月来函 A 银行，二月来函 B 银行，他也是通过你们这个关考的标准啊。所以我们检讨起来，这个事实上不是那么的确实，那么的实在嘛。委员跟委员报告一下，我们 早期、哦、那个进行要求没有那么严格了哈，但这几年来我们部里面、哦、还有这个大家社会上对人权的重视、哦、程序正义的重视、哦、所以我们现在要求越来越严格，从100年开始对这个实质进行、哦、定了 很详细的办法。我记得去年 又更详细了，就什么情况下算是实质进行？那是不是请那个会后把这些相关的那个好好这个好要点提供给本席？好，我们会好，我们会把这个我们的办法啊提供给委员。哎，这个大概是因为第一线嘛，司法那个地检署是站在司法的第一线嘛，侦查的时候，那人民当然去开个侦查庭，门关起来在里面，是看到检察官就吓死了啦。那所以说这个部分确实以后我们会来再来进一步的。再来总和的这个检讨。那上次礼拜一的时候，本席有就教于这个新任邱泰山部长，就是有关违反侦查不公开的有关侦查不公开的问题了哈。那我想请教一下这个刑次长哈，因为大家对你的期待也很高哦，那你也有很丰富的这个实务的经验。这个检察官在侦查不公开这个部分哦，比如说记者问他，或者是说这个他到底可以就他的整个案件的侦查，他到底可以讲到什么样的程度，或者次长对侦查不公开的理解，这个制度的理解是怎样？想请听听你的说法。这个刑事诉讼法哈，245条了哈，让我看。245条哈。这个我们法务部啊非常重视这一条哈，尤其这个怎么重视、啊哎、我们有一个要点哈，那什么要点？哎，跟委员报告，在依照245条第五项的规定，有授权由司法院跟行政院，我们有订办一个侦查不公开作业办法。那目前的话，都是依照侦查不公开的作业办法来做来做发言的相关的依循。那另外最高检也有定班了，就是发布新闻的，也就是关于检察机关还有司法警察机关廉政机关在发布新闻的相关的注意要点。那一部分的话的规定跟侦查不公开的作业侦查不公开作业办法里面的内容其实是大致上是差不多的，那也就是可以依循的相关这几个规定来做办理。好，那司长你刚刚有提到嘛，你行政院会同司法院会同行政院订的这个侦查不公开作业办法嘛哈，是第十条啦哈，就是有规范到说违反侦查不公开依法应负行政惩戒或刑事责任者，由权责机关依法定程序调查处理之。我想请教，目前有调查过相关的案件吗？那我有没有调查？现在有没有事？跟委员来说明哈，相关的案例的部分应该是有调查，那只是很抱歉，目前手头上没有那样一个统计数据可以提供给委员。那如果方便的话，我们是不是会后把这个资料的话能够来提供给委员？是不是用这样的方式来加以处理？好，那就请那个法务部在会后提供。那我想再更具体的了解，就是说你们这个法务部哪个单位他会确实去处理，说他确实负这个责任去发掘违反侦查不公开原则的举发，谁来负责这件事情？还是要等检举？还是你们内部会检讨？跟委员来说明啊，就是台高检的话，依照刚刚所报告的侦查不公开作业办法以及最高检所定班的发布新闻要点的规定，他们要不定期的要来做测录，要来做检来监视就是相关的新闻。那对于这个新闻如果有认为说可能有违反侦查不公开的情势的话，就会来做进一步一个调查。好，
那我就请这个法务部会后将刚刚所提到的相关的一些规定，还有你们已经有在调查的一些相关的案件情况，给我们委员会来参考。好，谢谢委员哈。好，谢谢。接下来我们请周陈秀霞委员发言。主席、各位同仁，大家好，有请邢次长。请邢次长备询。次长早。委员好。我们刚刚要审刑法339条之4哈，这个提高诈骗电信诈骗行者哈，但是前几天又发生了52件在土耳其诈骗遭到逮捕了。部长之前有说过，提高行者这个部分是没有办法来解决问题哈。那请问次长，你现在的看法还是一样吗？是，报告委员，刚刚啊，我们法务的报告。这个有罗列一些理由啊，当然我们对这个委员啊，对治安的这个关心，我们非常钦佩。但在这个法理上啊，我们在很谨慎的研究之后，我们是法务部，我们是认为说，把刑度加高啊，对实际上业务啊，这个遏止犯罪帮助是有限的。很有限吗？如果乱世用重点的话，没有效果吗？因为我跟委员报告，因为我们这个已经啊相当重了哈，这1年以上7年以下，如果说这个数罪并罚的话，可以到30年了哈，这30年已经相当重了，哎。所以觉得还是没有必要再提高了。你们的想法是这样子？是我们玉衡啊，整个情况啊，这个还有这个以前这个犯罪的这个历史来看啊，效果有限。报载说，这个是史上目前是最大规模的国际诈骗案。那对这个案情，你有没有了解？有没有我们台湾人或者是大陆人受害？那个委员是讲那个土耳其那个案子，还是土耳其这个？土耳其这个。好，那个我们请我们承办的这个陈市长来跟委员报告一下。好，请次长、司长。委员，这个事件发生第一时间呢，外交部驻外单位已经积极在当地收集一些相关的市政。那我们第一时间也是要了解，就是说这个共犯到底包含了哪一些国籍的人，以及受害人包含哪一些国籍的人。那现在我们的那个血型回报就可以立刻跟委员报告。那这些人将来有没有机会送回来我们台湾？我们还要看土耳其当地他们处理的情形。如果他们已经进入一个调查和司法程序的话，那我们会尊重当地。那因为这如果涉及多国的管辖的问题，那还有交涉的协商。那现在我们驻外人员积极在跟当地交涉，也表达我们要把这个国人带回来，已经在交涉表达。好。再请问次长哦，你知道这个林姓民众啊，前几天报纸上说的，他们一家五口出去吃饭哦，结果回来家没了，被拆掉了。哎呦，我没有看这个报纸啊。你看建商这一种行为，有可恶不？哎，但我们看这样报纸这样看啊，详细情况我们不是很了解啊，里面有没有什么内情啊？不过如果这样看的话，当然是不妥当了哈。这个发生在我们台湾哦，我真的觉得很吃惊哦。靠，我家屋一个建商哦，无爱合建，啊，就把人的厝拆掉。啊，这法律有法度哈来制止哦？我们的法律能够制止他这样的行为吗？这个未来还可以盖回来吗？什么？来？未来还可以把他的房子盖回来吗？哦，那这我跟委员报一下，依照我们这个刑事诉讼法228啊。如果说我们检察官因为其他情势，比如说看到报纸知道有犯罪嫌疑的话，我们检察官可以开始侦查了哈，有没有看到触犯刑事犯罪，就是合理的怀疑，依照228我们检察官哦可以开始侦办了。那如果能不能盖回来的话，这涉及到民事的恢复原状的问题啊，这可能民事官司来解决了。对啦，如果盖不回来，我看他还是只能用钱啦，用钱来解决啦。
这个，但是这个这样这样就刚好，这个委员报告一下，如果他这个有涉及到毁损或公共危险的话，这个刑事案件在审理的时候，如果检察官起诉啊，他们这个依照我们这个刑事诉讼法的协商啊，犯罪协商的话，他们这个悔悟原状应该可以，这个检察官跟被告在协商的时候可以做个条件的、啊，这个这也是我们刑事诉讼法一个协商制度的一个功能的、啊，哎。这个政府一定要有一个适当的处理机制啊，不然就等于无政府的状态啊。是是是。那我们我们把委员这个想法转达给我们那个、我们地检署的检察官。我们刑法上有规定嘛，毁坏他人的建筑物者哈、处6个月以上5年以下有期徒刑哈、还可以一科罚金呢。353条有。353条里面就规定了。哎呦呦。啊，安尼建商就无咧惊啊！你看，行者6个月以上5年以下，还可能一科罚金呢，安尼他有咧惊啊？哦，是不是把这个刑责，提高到3年以上10年以下？三以上对吧？哦，看能不能够遏制这样的事情来发生。哦，这看如果这个当然啊，这个我们刚才也跟这个委员报告过啊，这个一个刑罚均衡的原则了哈。啊，当然如果立法院认为说有提高刑度的必要的话啊，我们当然也尊重了哈。但是要考虑到这个我刚刚跟委员报告的啊，这个刑罚的均衡跟明确性原则哈、哦，是，好好。那这个刑法251条里面有这个起诉法定原则规定哈，检察官主任被告有犯罪嫌疑者才可以提起公诉哈，是。但是不是有足够的犯罪嫌疑哦？法条上不可能很明确的哈，是。所以有一些检察官呢、啊，有判断跟裁量的空间嘛，但是却造成腐烂呢、啊，哦，腐烂起诉，使一些被告啊陷入这个诉讼的拖累啊，这个方面要滥权起诉这个问题要怎么解决比较好呢？有什么好方法没有？这个251条啊，这个犯罪嫌疑啊，在我们刑事诉讼法里面同样名词很多了哈、啊。那在这英文里面就是英文叫 suspicion 的、啊、哈，就是一个合理的怀疑啊，到多少以上，我们现在也是越来越严谨了哈、啊。当然了，你说检察官这个在起诉的裁量上啊，是不是有说跟这个社会一般期待不符的？我们也承认是有哈、啊。那我们在法务部啊，在这部分呢，也很多的地方呢，要求我们检察官。不过，因为在个案上面每个人认定不一样，每个人认定不一样。那这部分我们讲，我们这个法务部啊，这部分也一直在透过受训啊，法内部的管考啊，也在要求我们检察官。目前实务上，这个检调单位办案嘛，经常他是以案养案，在压人取供同时威胁利诱、污点证人等等这一些方式，这样很容易就罗织不实的罪名造成人民的一些冤狱形成哈，所以现在也把它称为就是说，新的白色恐怖嘛。这个对人民跟对人民，让人民对司法的这个信赖，失去信赖的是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嘛。所以对于这一些对于这些滥权不适任的检察官，有没有一个淘汰机制？我们现在在法官法这个公布之后啊，我们对这不适任的啊，表现不良好的检察官，我们都依照法官法，还有我们内部的，还有我们这个检察官的评议制度啊，来评议。都有现在一套机制的哈、啊。当然这个民，我们人民啊，对这个很明显的看起来并不是很满意的啊。我们从这次总统在这个就职演说啊，一般就刚刚提到，一般民众的反应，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啊。这个老百姓民众对我们是不是很满意的啊、哦？非常不满意，不是有点不满意。是，所以我们看大概有80%都不满意。是是，我们也看到这个民意的调查了啊、哦。因此啊，我们会在对我们检察官这个起诉啊、哦、更严格、对人情的保障上，我们在会更努力啊，会更努力。哦对了，希望这对这一些要有一个淘汰蓄意滥权的不适任检察官机制啊，不能任其横行了、啊、残害民众哈、啊。
被称为史上最凶残的检察官哦，严汉文哦，他为了争夺寺庙的财产，买凶杀人，次长你知道吧？这个被判这个被重判15年，但是这个严汉文检察官的年终考绩，他有13年是13次是甲等的、哦，我知道、但是现在是被取消了啦，哦、所以要如何来评鉴检察官，才能够让人民信任呢、啊？你看他13次哎、欸，甲等哎、欸。我跟委员报告一下，我在高雄服务的时候，我们就已经注意到这个位检察官了。虽然考绩哦，那是以前的、哦、他后来都没有甲等了、哦，但是要当时他没有很明显的这个犯罪的迹证啊。照理来说。哎能够13次应该是很优质的、啊，为什么会被称为是最凶残的检察官？那很奇怪的、啊，那是不是评鉴有问题？我跟委员报一下，他这个考绩不是每天都甲等哈、哦。我那时候我在高雄服务的时候，他考绩就不是甲等，啊，就没有给他甲等。那时候因为还没有法官法了，啊，没有法官法，所以那年他是，我记得我那时候我给他打的是乙等啊，啊，他的行为我们已经注意到了。当然了，后来啊、哦，后来他这个涉及到这个刑案啊、哦，这个老百姓民众啊，对我们这个检察系统，我们这个检察机关也很不谅解哈、哦。这个我们也这个内部也有检讨哈、哦，看怎么样来做来符合人民的要求，这是我们要努力的啊、哦。我相信也是这个我们新政府要努力的哈、哦。是。还有我们今年这个蔬果价格异常飙高哈、哦，政府哦不能够将这个因素哈、哦。通通怪到天后啦，应该是要检讨失衡跟菜虫啊，哈，最主要是菜虫炒作的问价格的问题啊。是。那这个炒作价格的问题啊，关于这个菜虫这个方面，刑法方面可以有没有制裁约束的办法？现在还是没有吧？刑法251。251条，在我们刑法啊251条，我问过调查局了啦，他说只有公平法啦能规范啦，他们没办法侦办。这我们251条就是意图抬高交易价的而囤积下列物品无正当理由啊，不应是销售者可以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哎，对嘛？然后粮食啊，公平交易法也有，这样不能办吗？要这个意图。调查局说只有这个公平法能够规范，他们没办法办啊。那你看251条里面就有规范啊，就意图抬高交易价格啊，对啊，囤积下列物品，那这样可以办吧？当然我们检察官要证明啊，要证明。早那个以前哦，以前我们在基层的时候，那个委员还记得囤积那个米酒，委员还记得吧？对，那时候就没有法令可依据的。那时候的确是用公平交易法，那时候我记得当时我的检察长啊，还命令我到那个苗栗的山区去抓啊，我们还去抓，但是哦。那都是讲白的，是在吓唬人家，都没有法令依据啦。那现在有了这251条之后啊，这个我们检察官如果符合的话，当然拿这条可以来依法侦办他。主席，请再给我1分钟哈。还有一个民众陈请指出哦，我们新北农产运销公司哦，有7个人福报差旅费及协同营养午餐及延补的补助款哦，各招计大过一次。那个调查局新北市市调处去年1月有侦办了哈。也传唤证人也证实了，但是据我了解，本案已经移送地检署了，但是到现在都还没有侦办呢、啊。这个事情你知道吗？1年半了耶。委员长，我们去查一下，你们想不想对吧？委员长，我们把它登记下来，然后现在进行的情况啊，到底怎么样啊？这个我们会再跟委员报告，就是说这个案子在目前为止啊，好，没关系，行政的程序是怎么样？不涉及到侦查不公开的。那因为。我们这个农产新北农产运销公司啊，是新北市政府100%的转投资嘛，所以公务员到领差旅费，他只有行政责任哦，他没有刑责哦，这样应该也是不合理的，你查一下啦，哦，更离谱的啦，更离谱是他还升官哦，后来他还升官，4隔1年以后他还升官哦，所以这个方面希望次长你回去好好。详查一下，好，这进度我们再跟委员报告一下，好，不涉及到侦查不公开的，我们会跟委员报告，哎，好是是，好，谢谢，哎，好，谢谢委员，好，谢谢，接下来我们请张宏禄委员发言。
不好意思，我请那个次长，那还有司法院的胡法官啊。好，请邢次长以及胡法官哈一起备询。我想请教一下哈，其实啊，我们啊很多人也都认为啦，啊，我们在这个刑法里面定啦，像这个一罪一罚这一个刑度来讲的话，大家都认为已经够了，对不对？我刚刚听你们大家在答询的，也都是这样认为。事实上，我们如果真的是啊来看台湾的法令，事实上真的是这样。可是为什么台湾普遍的民众会认为？我们对诈欺犯尤其是电信诈欺什么这一些判刑太轻，我不知道两位有什么看法，或是你可以让我知道问题出在哪里。看你们两个谁先、啊，请司法院的这个报告一下，好不好？主席、各委员以及各位在场先进啊。那关于这个外界则有指责说，这个法官关于电信诈骗的案件哈，量刑似乎有偏轻的现象呢。我想在这边呢，司法院稍微做这个一个说明啊，跟委员做一个报告。那因为呢，其实我们有统计哦，这个刑法339条之4加重诈欺案件呢，在103年6月18日增定之后。那么到今年105年2月为止，哈，那我们司法院有去做过一个这个刑度的分布的一个统计。那不过呢，我们在做刑度分布统计的时候呢，我想呢也跟委员报告的，就是说，其实刑法在95年修正之后，废除了连续犯的规定。那么目前改采的是一罪一罚的制度，所以在一罪一罚之下呢，每一个这个法官量刑的刑是以这个单一罪行来认定。那么因此，也许呢，在报章媒体上报道说，这个可能这个诈骗的总额达到几千万，但是呢，在每一个个别的被告他的个别单一次的犯罪里面呢，他的这个诈得的金额呢，可能就不是那么像这个媒体所报载的这么多几千万的数额。那么根据我们的一个统计呢，其实从103年6月修法之后到105年2月为止哈，现行实务上检察官起诉的案件里面呢，大多数的这个诈骗的所得金额大概都是在单笔都是在100万以下。那么因此呢，因为其实法官在量刑的时候必须要考量刑法57条的各项事由，而这个刑法57条各项事由里面，其实包括犯罪被害人他所受到的损害。那么斟酌这样的一个金额高低，在整体刑度来看呢，就会有这样的一个刑度的情形的表现。好，那这边简单简要的跟委员报告。我再补充一下，这个依照我们这个就是关于防治电信诈欺的成效，也跟委员报告一下。依照我们法务部的统计这个各地检署侦办网络电话简讯诈欺案件从99年到104年新收案件我们是有下降的趋势我们从31354件已经逐年降到了10981件就有下降的趋势。那也可能是我们现在查缉的比较严格下降的趋势是为什么？可能是我们查缉的比较严格然后老百姓也有警觉了他们才会移到外地去这可能就是一个这个移转的作用另外，以警政署的资料显示也这个诈欺的案件也的确是逐年下降，而且财损的数额也的确逐年下降，从98年的185亿，这很惊人已经降到104年35亿了。这个的确有下降的趋势那我们行 我先打岔一下啦下降的趋势，如果照你们这样讲，我真的觉得这个官太好当了啦下降的趋势大家都知道嘛，以前在台湾嘛，机房就在台湾嘛，然后现在呢都转到全世界各地去了嘛，而且台湾的人被骗的也差不多了嘛，对不对？所以他现在转去骗其他各国的人，但是台湾的人还是很多受骗啊。我觉得今天是来讨论事情，不是来做学问啊。我必须要这个打断你，不然我真的听不下去了啦。好，你继续。这个讲的这个委员说指示也是对，我这个意思，我们的意思是说这可能就是有这移转效应到国外去了，这可能是个原因了那另外一个就是
行，就刚委员这个垂询的问题啊，就是这个罪行这个该罪量刑的问题啊，据到法务部的统计啊，从103年6月18日修正公布之后，有罪判刑确定的大概644人，经判处啊3年以上5年未满的只有1个人，那判处1年以上到2年未满的有426人，占66%，可见修法之后啊，这个法院的量刑大部分都在1年以上2年以下了哈、啊。然后大部分的依照这个法院的判决之后啊，都应该要入监罚刑，入监是服刑。至于量刑啊是否过轻啊，从这个数据来看啊，的确只有1个人超过3年了啊。但是这个依照具体这个个案的事实，还有法院这个审判职务的这个独立行使啊，如果我们这个我们也跟检察机关讨、这个部分，等一下我会问司法院的、这个你嘿。好，我想要问一下了哈，我想。其实啊，在台湾呐、诈欺呀、也是财产犯罪啊，所以你跟窃盗啊，跟在侵占呐、在刑度上，我认为啦，应该是差不多啦。我们的为什么我今天会特别问这个？当然，我们人权什么的，我们要保障。可是呢，我发现哦，在解决这个问题的时候呢，跟人民的期待呢是有落差的。啊，我们当然要在哈、各个法条上呢，我们要重视它的比例原则，重视什么？然后可能这个法修改了之后，其他法会受联动，会什么的？这我们都知道，民众知不知道？民众要不要了解这些？民众对政府的信任跟对政府的期待，不是让你们花钱请一堆政务官，然后请很多好、我们的行政人员来做学问来做什么的？我认为啦。这一块真的就是民众对司法的期待，对司法的要求啊，他没有办法去认同我们今天所讲的这么多 的理由。我不知道那个次长您的看法是如何？当然啊，我跟委员的这个指示我们也很认同哈。我们这个我们做的并不够好哈，所以民众对我们啊，这个你看从这个民意调查就知道，对我们是很高的不满啊。那这个我们当然有鞭策我们努力的余地了哈，但在这个法制上啊，这个整个的比较啊，讲起来啊，的确啊，如果说把它定得太重的话啊，这的确有失衡的问题，哎，所以我们怎么样这个在这个诈欺的查缉上，我们更努力啊，这是我们要努力的方向。但修法我们要提供一点意见。我直接讲了哈，其实啊，如果你要去比较严刑峻法，好峻法，中国的。对于诈欺的什么这些，他定的比我们还严格，还重嘛？这我不用在这边讲，你应该都知道了，不用浪费时间了哈。但是呢，我们台湾的法令也不是没有定的很清哈。如果照这样讲来的话，其实他的我们定的法律一罪一罚，然后哈相关的这样子的话，其实如果真的来做的话，我们应该也可以罚得很重啊。那我也当然知道啊，你们会讲说啊，因为我现在都是在境外啦，哈，那有时候我们啊证据啊掌握不充足啦，哈，甚至国外、不给我们啊完整的证据啦，那、基于人权啦、基于什么啦，哈，我们都没有办法啦。然后有时候法官在判啦，每个人只要说啊，我只是第一天我就被抓了啦，然后法官很多也都是采信啦，对不对？这种组织庞大的犯罪，你们也都很清楚啊。他进去也是要受训才可以上手啊，怎么可能会第一天上班就被抓的？法官也都采信，检察官当然哈，我手头上资料检察官比较没有这些。我的意思是说，其实今天造成人民对这些的不信任，我认为是我们法务部跟司法院，我们真的在执行的时候出现了巨大的落差，跟人民的期待完全不同。我现在就要请教你们，我要怎么去补足这个问题？你们有没有想过？你们今天会有写很多啊，我们啊反对什么啊这样子修法？我也蛮认同的。就法理来讲，就你们，但是呢，就一个政府的角度来讲，你们要怎么做？是，感谢委员的垂询哦。那其实呢。对于委员刚才所指教的这个这个对于刑度的建议意见呢，
我们也非常的认同。那么另外呢，对于刚才委员所指教呢，政府公部门是应该有所作为。那在这边呢，也跟委员报告啊，就是我们司法院呢，其实在今年的5月26日，也就是其实在上个星期啊，我们特别有针对这样的一个339之4加重诈欺罪里面的这种电信犯罪类型，我们有召开了一个量刑的焦点团体会议。那这样的一个焦点团体会议呢，其实我们邀集的不只是我们的法律人啊，就是审检辩的辩学的代表之外呢，同时我们其实也邀请了这个相关的一些团体，包括被害人保护的团体，或者是说犯罪防治的学者，我们一起开这个焦点团体会议。那么在这个焦点团体会议里面呢，其实呢这个与会的委员也都给我们法官量刑上面一些建议。比方说呢，这个如果说是一个组织性集团性的犯罪，好，那这个是应该法官在量刑的时候要列为从重去考量的。那又或者是说呢，如果说这个诈骗集团它本身它是以这个未称说亲友安危，然后为这个以这个理由来做诈骗的话呢，这个也建议在法官量刑的时候应该要加以考量。好，不是、啊、我知道这些这么，我时间不够了，你讲这么多了，你觉得跟民众的期待跟民众这个有什么关系？还是我认为还是没有啊，解决不了问题啊，对不对？而且以我手头上的资料来讲的话，其实啊，我们在 这些啦判刑、啊、都非常的轻耶。你从整个比例来讲的话，好、哦，判一年以上、三年以上，那个是占的少之又少，哎，而且很多都还可以一颗罚金，哎，对不对？我觉得这跟人民的期待完全不相，哦，完全没有办法期待。哎，我们可不可以把所有的侦办这些案件的法官，我们都可以让人民知道，让他判决的怎么样，都让人民去打分数，也给法官来自民间的力量，毕竟法官领的也是人民的纳税钱。我们可不可以大胆一点？除了，对不对？不然很多位法官他也会怕啊，对不对？他如果啊判得太重，被他上级的讲哦纠正，或者他上级又把他说哦不行，这个大家都知道，不用讲那么多。我们是不是应该可以朝比较更积极的角度去啊，让检察官、让法官呢受到来自民众的压力？而不是自己在那边关起门来检讨，说关起门来要自己改进啊，你们觉得呢？我的这个你可能比较没有办法回答我了，但次长就法务部的部分这边你觉得呢？这个民众对我们的鞭策，我们当然有感受到了哈。我们这个我们也讲跟委员报告，我们也不是说麻木不仁啊，我们可以感受到民众对我们的这个期许啦。因此我跟委员报告长话短说啊，因为委员时间有限，在法我们现在啊。那个最近刑法，感谢立法院的支持啊，我们这个刑法这个通过之后，对我们追赃啊绝对有帮助啊。所以我们七月一号开始之后啊，我们怎么样来这个剥夺他的犯罪所得啊，我们也积极来做了。那在执行面上面呢、啊，我们现在这个高检署已经成立一个跨境啊电信诈欺的追赃平台了。我们务必啊要把这些人的这个不法犯罪所得啊，透过金管会洗钱这个调查局的洗钱防控中心啊，还有联合信用卡处理中心啊。我们把他的不法利得给他没收。那次长，简单一句话啦，检察官起诉就证据充足嘛，那你法官要判刑，你就依证据赶快去从重量刑嘛，这样不就符合人民的期待了？是不是这样就解决所有的问题了？对不对？但是后续的执行面也是要，对啊、比如追赃啊，追赃。你讲了那么多，而法院到时候法官也不是这样判啊，有什么用？对不对？要说明一下。对，现在的法院连。人家都觉得说啊，凡杀一个人也不用死刑呐、啊，哇，每个法官也不想判死刑呐、啊，每个法官也想当好人呐、啊，找出一大堆理由可教化可什么啊？死刑明明就规定在那里啊，法官为什么不这样做？造成社会的混乱，然后法官哎、欸、啊，反正我可以不用做这么多的，他就不要啊。我觉得这是政府出了问题。我跟你讲，你就像我说真的，我们今天法令如果再修啊，罚个五。哦，上限啊、哦，我们最高刑罚求刑50年，法官不这样判也没有用啊。啊，我们法务部跟司法院不通力合作，也是解决不了问题的、啊。好、哦，我觉得哈、哦，你们应该哈、哦、去好好的检讨了，这样子人民哈、哦、才会相信司法。好、哦，谢谢。谢谢。接着我们请许益仁委员发言。哎，许益仁委员发言之后，我们会休息5分钟的时间。好，请许益仁委员发言。
主席，我们请这个刑次长还有司法院刑事厅法官胡一儒。好，请刑次长胡法官备询。次长还有法官好，早安。我想请问一下哈，在几次的咨询里面，我都有提到啊，民众对我们台湾的司法的效率低落感到非常的失望，那甚至于是有这个民调显示，这是全台湾最不受到人民信任的这个政府机关哈。那我今天听您的报告，我是觉得非常纳闷呐哈，就是所有对于电信诈欺案，目前我们希望加重刑责，然后去好好办理这个电信诈欺案，你们都觉得依比例原则，然后没有办法去做这些从重量刑的这样的一个做法。我不知道你们是就是说与现实脱节呢，还是你们是只是每天 K 着六法全书，然后希望做一个完美标准的法律人。那我想理解一下说你们背后做这些判断的这个想法是什么，因为我以一个如果我是一个一介平民的话，我实在不能够理解今天我们的办案还有检察官还有法官的判案的这个效率低落到现在这个程度，你们今天竟然做出来的决定是这个样子。没有，这个我不是要跟你讨论法学的问题，就讲原则问题，就讲你们为什么会这样思考。因为全世界都觉得台湾是这个全世界的诈欺天堂、诈欺输出国。那我不理解说今天这个社会这样的期待，而且今天小英总统也说司法改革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重要的重点项目，所以我不晓得说你们现在做这样的一个决定是做什么，请回答。好，就刚刚委员有欺骗我们，就不要看六法全书了哈，就好。那我就以这个一个司法工作者来跟委员做报告。这个，我想这个是个执法态度的问题啊，怎样让老百姓来感受啊？那这个就从陈如刚立法委员讲的啊，这是一定要我们检察署跟法官一起通力合作了哈。但这讲起来，现在老百姓听不进去了啊！你现在还讲这个什么合作？那现在民众的观感对我们这个司法的效率啊，不是感到不是很满意。但是我要跟委员报告，这个土法不足以自行啊，这个司法这个有点就像教育一样，有点是百年大计啊，这需要点时间呐、啊。这个太过急促啊，这个对整个这个修法定那么严峻，或者说要立竿见影啊。这在法治国家是有它的难度啦，这我理解、需要点耐性。我是想讨论说、就是说我也同意说这个需要按步骤来，但是你怎么让社会知道，就是你贵部门有在往这个方向去？因为如果今天就是说做出这样的决定，然后我想现场也有很多的媒体，相信他们都会全国的人民的眼睛都在看呐、啊、吼。那你怎么样让社会有感？那我觉得是重要，因为你去讲一些刑法上的比例原则，那我想请问说，那刑法上比例原则，你可以说那些受害被诈骗辛辛苦苦的血汗钱该向谁求偿？那请问一下，这部分哪里可以照顾得到？好，我讲两点啊，刚刚我已经报告过，但是啊，委员不见得认同啊。但我讲一点就是说，你看现在数据不断的减小了将近三分之二，然后这个。你看，这民国九十五年被诈的金额185亿，现在到104年降到35.6亿啊。当然，有人讲说是以邻为祸，有些是移到国外去的啊。那这个我们先姑且不论，但是可以证明我们国内的确有努力，否则不会我们国内没有努力的话，刑案跟那个金额不会下降啊。但你也可以解说是这个我们已经老百姓被钱被骗光了啊，这也是另外一种解释的啊。不过从数据看，我们的确是有努力啊，有努力也收到一定的效果。即使是以邻为祸好了，我们就这样，有人这样说，这也是一种努力的啊，州长这也不能忽略的。第二个，我们这个7月1号，我们感谢立法院的支持啊，大院的支持啊，这个刑法没收这个条文修法通过了。那通过的时候，付给我们检方这个利器啊，我相信我们也没有说在卸责的理由了啊，我们会给这个大院给我们的这个权利啊，这个没收这个条款啊，我们会去
来这个强有力来执行了、啊、没收，把这个这些诈骗者的不法利得，啊，他即使移转到第三人啊，或是说这个在法人啊，我们也可以啊，把他给他没收。那这个怎么样来落实？事实上，法务部啊，我们也没有闲着啊，我们这个也要跟大院报告一下说，我们也成立一个跨境电信诈欺的追赃平台，务必要把这些不法利得，我们结合各单位把它那个没收。好，理解。我希望在这个部分呢、啊，有一些比较积极的作为啦，然后因为我觉得大家对现在的法务系统还是觉得非常非常的担忧啦，然后甚至于人民就是说，反正就是走法院这条路也没有用啊，那就是我们靠我们自己。我觉得这个台湾这个民主法治的社会不应该是这样子的。那对你们有深切的期望。那第二个我想问说，大马还有肯雅案现在的状况是怎么样？好，跟委员报告，因为肯雅案现在所有的嫌疑人目前是在中国大陆，那马来西亚案有一部分的台籍嫌疑人是在我们地检署侦办中，有一部分是在大陆，所以对于这两个案子，透过两次的协商，目前是先合作侦查，然后两边都完成这个事侦的调查之后，再来协商这个追诉的问题。那有什么样的时间点可以确定有一个比较具体的结果吗？这个侦办的进度可能要看他们那个办案单位。那我有资料来源了、啊，他说我们在520之后，我们台湾对大陆发函了60几封信，对方只回了5封，关于这个案件，这个是真实的吗？这个可能有不同的单位，因为我们现在跟大陆在案件的联系，有警方，还有调查局，还有我们部里面，所以这60几个这个数字是同一个单位还是哪一个单位的数字？那我只想厘清说，我们现在跟对方沟通的管道是否畅通啊？就法务部的部分来说，我们最近还有收到大陆对案件请求的一个回复，就是这两个。好，那另外一个。前天才发生的土耳其诈骗案，那现在这个案子处理状况是如何？那这两天是由我们驻外单位已经赶赴到那个就说那个查获的地点，跟当地在集体的交涉，那也表达对于台籍的嫌犯，我们希望能够接回来，由我们来处理。卷证有办法跟人一起带回来吗？现在请那个我们驻外的外管的人员，还有我们有一个那个调查局派驻的法务秘书，前往那边去收集。这边有没有驻外外交部的同仁可以回答？那另外就是这些人他们的。加害人是还有被害人所属地是不是又是中国？那是不是有被中国带去的这个可能性？鲍委员，有关于这个案子呢，我们的驻地的那个大使，还有同仁，还有法务部的秘书，当天就赶往了那个土耳其西部的一个伊斯密尔的那个省，因为他其实不在首都那边，那将近飞机开了，他要坐飞机过去。那我们现在目前知道的状况是有51名我国籍的嫌犯，那现在被逮捕。那目前为止还有38名是大陆人，啊，这个应该是50几名，然后另外有38名是大陆人。对。那这个案件的加害人是在什么地方？是中国吗？是不是又跟肯雅案是类似的状况？应该是类似。对。OK， 所以我们现在目前遇到的状况有可能是肯雅案的重复。那我们现在是不是又面对再一次的中国大陆派飞机来把这些人接走？目前我们驻处跟土国的警方就是希望说不要让，说已经表明说这些51个人都是我们的国民。你掌握度有多高？目前？我们的驻处会尽量尽全力来处理这个事情，但是没有办法保证他们。是不是有可能会被带回中国？是不是？因为这个案子基本上土国的警察跟检调单位要先处理，那他有可能触犯了当地的法令，等于说法令处理完以后，
才会决定说他要遣送到哪个国家。那请问一下，目前我们两岸司法互助共打在这个案件上发挥了什么功能？市长是不是请回答一下？我们有向陆方表达，或是司长。那个关于土耳其案哦，我们也向陆方表达了，就是说，这当中有台籍的涉嫌人，我们希望台籍的涉嫌人还是由我们自己带回来处理。那我们也希望，陆方那边有掌握一些讯息，也可以告诉我们，提供给我们。本席在这边啊，强烈要求不要再重复一次肯雅案的状况了。如果今天这个现象发生，几乎都跟肯雅案是一模一样的重蹈覆辙，我想我们可能在海外诈欺的台湾人，我看以后就搞不好大陆都有一套 SOP， 直接海外诈欺48小时之内当地解决，然后送到大陆。那现在这个案子过了多久了？现在从发现到现在，这个是5月30号，那个土耳其警方等于是抓到这些人，然后通知我们的住处。对，好，那今天6月1号嘛，那我们今天过了两天，我们目前实际上掌握的情资并不多了。那我是真的有点担心呐，这些人又要被带到大陆去。那肯雅案还有大马案都还没有解决，我们中国大陆现在有点变成是台湾国际诈欺案的收容所了。这个你们有什么样的回应？好，没有回应。好，我第二个我想请问一下，国际电信诈欺案啊，保守估计嘛，全世界可能有几千人在海外在犯案。我想请问一下，刚刚这个次长有提到说我们有成立一个跨境电信诈欺中心，我觉得我们脚步真的很慢，已经报了3-4个案了，然后肯雅案也报了，大马案也报了，然后现在土耳其，下一个我不知道在哪里。我们现在成立这个东西，那请问一下，以前我们都在干嘛？那前成立这个跨境电信诈欺中心，我们要做什么？就简单1分钟回答好不好？我们这个4月28号成立跨境电信诈欺追赃平台，我跟委员报一下，以前我们有在做。但是因为感谢大院这个通过刑法没收这个修正条文之后7月1号开始施行这个更能够强有力来执行这个没收不法利得了。那我们成立这个之后，我们是结合检察机关、刑事警察局、还有法务部调查局、还有金管会、还有这个国家通信传播委员会还有这个联合信用卡处理中心等等，我们这个共同来彻底的查扣赃款，来共同的彻底的打击这个诈欺犯罪的所得我们希望把他这个不法的暴力把他都给他没收，这个往这边来走。最后我会补充一下，我理解了现在这个电信诈欺案在全世界真的是非常猖狂了。那我也理解说，我们有些案件是因为案件的敏感度需要侦查不公开，但是我希望我们的政府有积极的作为，好不好？不要让台湾变成电信诈欺的输出国。是，谢谢你的启勉，我们一定会往这个方向努力来做。好，谢谢。好，谢谢。接下来我们会议休息5分钟，5分钟，不好意思，因为我刚刚已经宣布了5分钟之后请徐委员发言。好，休息。